导到云端白板里面的，往下卷动啊，最下面这边会有个 member 点 txt， 那我希望把 member 云端白板里面的 member 点 txt 把它打开之后的话，那这边他跟你讲说他这个副档名是 member 点 txt， 它是一个纯文字档，那不过我要把它下载下来 ，OK， 那当然下载啦，在这个是 Google 的啦哈 ，Google 的那个文 Duck 哈，云端硬碟里面的那个文件，那我们把它下载。下载方式请记得是在那个档案里面的那个下载档下载格式里面齁、哦、找到那个纯文字。好、哦、我们一样把它下载成 txt 啊，因为这个部分其他格式可能相对处理起来比较麻烦，最简单的还是先用那个纯文字好了齁、哦。那所以请各位就是把它下载下来。OK。那下载下来之后的话，各位可以看到齁、哦、这个应该是放在我们下载区吧齁、哦、我们在点那个浏览器里面的在资料夹中显示好了，点开来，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就有个 member.txt 了，那请各位一样把它点开来，它就是我们在云端上面看到这些资料，那这个资料里面它的结构一定是、第一行是那个它的那个栏位名称，总共会有编号到手机 OK， 总共有五个栏位 OK，那底下的话就是编号嘛，然后哪一个人那个一堆，然后他最后的话就是手机号码 ，OK， 我里面总共会有几个人？总共会有50个会员，好、哦，那第一个呢，当然哦，我们要先知道几个讯息。第一个哈、哦，请各位另存新档一下，不是真的要另存新档，为什么？就是我们主要是要利用另存新档它一个功能，这个功能其实还蛮好用的，其实我还蛮喜欢用的，因为记事本每一台电脑都有。好、哦、然后呢它有个好处就是打开之后呢请你看一下它的最下方会有一个叫做编码。OK。这个地方呢它告诉你说它的编码方式是 UTF8。OK, 也就是说呢特别注意齁、哦、除了微软以外啦，我前面就 提到说微软其实相对的比较不合群齁、哦、因为它只有它不是用 UTF8, 其他的程式都几乎都是用 UTF8, 所以齁、哦以前常常遇到乱码的问题，比如说 MySQL 的乱码，或者是说其他的那个、那个网页上的乱码等等的。其实后来发现、哦、通常就是你是在 Windows 里面环境处理，然后你要把资料转换到非微软阵营的那个程式的时候，就发生问题了。那为什么？因为微软它就不是，它不是 UTF8， 可是你把不是 UTF8 的资料倒到 UTF8 的环境里面，就产生乱码。啊，怎么办？通常是全部都先转成 UTF8 之后就没有问题，所以微软东西先转 UTF8 好，然后再来转进去就 OK 了、哦、通常比较简单的处理方式啦、哦、那可是你想说那这个资料因为是 Google 来的，所以它是 UTF8， 我们大概知道一下这个讯息，那你会想说那刚刚的那个资料，比如我们刚刚的资料我们是建立在我们的这个 workspace 里面，所以我可以打开我的 workspace， 我的 workspace 是放在 C 碟底下的这个、啊、Python workspace， 这个就是我们的工作区嘛，那、啊、里面有一个专案资料夹就 test 里面有个 src、啊、source， 那你可以看到 eng.txt 跟 mans.txt， 你可以把它打开来，那一样、哦、你可以把它另存新档一下，你会发现呢它的编码方式是什么呢，诶特别注意哦ANSI， 那这个 NSI 其实就是指的是微软产生的啊，就是我们之前看到的 MS950 或者叫做 Big Five 嘛 OK， 它就是这个编码方式，那也就是什么呢，如果将来、哦、你假如、你的那个档案、哦、本身就是 ANSI， 那你就不用特别去指定要用哪一种编码方式去开启，但是如果你今天呢是 UTF8， 那你要特别指定哦。如果你没有特别指定的话，会发生错误。OK， 好、哦，大概跟各位讲一下啊，因为这个地方很容易出错，主要原因是因为哦，常常那个在 Python 里面打开，就出现说你那个编码方式错误，那大部分你就要看一下这个方法是最简单的。好、哦，好，那我们大家来接下来第一个，大家知道编码方式那。我们也已经下载了那个档哦 ，OK， 所以我已经把那个档案下载到哪里呢？下载到我的这个下载嘛，在下载里面的这个位置，所以下载的位置基本上哈、哦，
这个应该是在 C 碟底下的吧 ？C 碟底下，我印象中好像 C 碟底下会有一个那个 download 吧的一个路径，所以我下载之后，我看一下它那个路径应该在哪里。那这个我随便开一个目录好了，点一下上面啊，它这边会出现。基本上的话呢，它应该是放在 C 我的啦，我的电脑是 C 冒号斜线 users 一个反斜线 type 反斜线 download 的下方。然后会有一个 member 点 tst OK， 所以我第一个要先知道我那个档放哪里啊。那所以呢，我程式该如何撰写？那一样哦，我们在 source 里面呢 ，new 一个新的那个 module， 那 module 名称的话，也许我是什么，就叫做 member 好了 ，member OK， 我就打一个 member OK 的一个专案好了。那我要开这个 member 的module 了哈，主要是要怎么样开启？刚刚我下的那个档，那因为那个档它没有在根目录底下，所以呢跟刚刚不一样的地方是你要跟它讲放哪里，所以一样 F 我要开它等于什么呢 ？Open 哦 ，Open 的方法一样，刮胡双引号两个路径跟它讲一下啊。基本上哦，我们之前是直接打什么打 member 点 tst member 点 tst 啦，不过因为这个档案怎么样，如果你现在呢去开它，它一定开不了，然后后面一样是 R。OK， 那可是如果说我今天哈，我要告诉他路径的话，特别注意哦。我一个习惯哈，我建议，而且这个路径同学比较容易做，我建议你直接什么点选上面的这个边，这个有一个叫什么，这个应该叫做它的那个一个位置列，好，然后呢你就用复制的好了，啊 ，C 冒号斜线这个 user 我是放这边底下，那我就把它复制起来。OK， 好，复制起来之后的话，那我就直接贴到这个前面来，把它贴上。OK， 好，好，那这样的话呢，基本上哈，我们就完成了这个路。那接下来的话呢，一样哦，我就怎么样，我们来 test 啊。接下来刚刚不是什么 S 啊，假设我今天有一个读取 S 等于刚刚是 read line， OK， 我们就用 F 点 read line。OK， 然后最后把它 print 出来好了 ，print 什么 ？print s， 试试看好了。哎，所以这个地方多一个什么？多一个路径，有没有？跟刚刚不一样嘛？啊，其他都一样嘛 ？Member.tst 是吗？啊 ，ber， 对对对，好，好 ，OK， 好。那是 readline 还是 readlines？没有，先 realize 好了，我们先 realize 哈，因为 realize 就变一个串列了。我们先读一行看看，反正先读一行 OK， 再来想读很多行，好，我们按部就班了 OK。好，那接下来试一下，看好不 OK 执行。那它应该还是会有没有错误讯息呢？好，第一个哦，它一定就错了，错在哪里呢 ？OK， 第一个哈，它会跟你讲说，如果你假设哈，你遇到这个地方，它会出现什么呢？Unicode 的问题，所以呢，哈，我刚刚特别提到，就是如果说我们开那个档案哦，它是 UTF-8 的编码的话，啊，记得哦，你就在这个后面哦，逗点一下，你跟他讲说，哦，如果你要开的话，哈，你就不要用 ANSI 的方式开，你就用 UTF-8 的方式开，啊，编码，这个你编码的方式呢，那你后面就加一个什么，就是 UTF 一杠八就可以了 ，OK 哦，跟他讲说哦，我要用 UTF 八的方式去帮我把它开起来。encode， 前面这应该要加一个 encode， 我看一下，这边可能要加一个 encoding。等于好 UTF 八 ，OK， 意思是说哦，编码方式帮我改用那个。UTF-8 啊，这个可能会稍微比较麻烦一点点，因为尤其是你的编码方式哦，从 Google 下载的话，那就需要指定它的那个编码方式。我把它 run 一下啊，看一下 ，OK， 那这样的话多一个编码方式啊，把它执行一下 ，OK， 好 ，encoding 等于 UTF-8。好，那再来的话呢，哈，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它另外第二个还有一个。第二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在那个斜线有没有？这个反斜线哦，它也是一个保留的字元，
所以啊，如果说我们在路径里面呢有这个路有这个的话，记得啊，你要把它变两个哦，也是跟脱曳资源一样。比如说我们反斜线双引号有没有？啊，那个双引号是保留资源。所以呢，如果为了要避免这个资源冲码的问题，那我们路径部分哦也要加什么？加这个反斜线两个，也就是让它脱曳资源。不过有点麻烦，如果你的那个路径越多个目录，那就越多的问题哦，把它执行一下。OK， 那基本上，哎，这个时候的话，你会发现，哎，问题就 OK 了哈。所以哦，刚刚特别注意哦，这边呢又比之前呢又更麻烦一点点，会有两个地方会需要注意。第一个就是编码方式，需要再加 encoding 等于 UTF8。OK 哈，啊，第二个的话呢，就路径问题。路径的话就是加那个反斜线，不过反斜线必须因为它是保留资源，所以要多一个。那跟各位讲一下哦。像这个路径问题啊，其实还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如果你不想要加这个的话，它其实里面有一个小技巧。什么小技巧？就是如果说哈，你假设你不想要加这个哈，还有个方法，就是在这个字串前面哈，再加一个小 r， 这也是一招啊，因为你还要加很多个嘛。啊，如果你不想要加很多个的话。我不知道在哪边看到，好像在官网上面有提到说啊，如果你不想加，你就加一个小啊，那这个小啊就代表说后面那个脱曳资源它就会自己帮你，等于是，算后面的东西呢就不需要特别再加一个脱曳资源的符号了。OK， 我印象中这样也可以啊，这一招也是一样啊，把它执行一下，哎，这样也 OK， 有没有？所以这个小啊哈，你一定要加，如果没有加这个小啊的话。它变成你就一定要再多加一个那个哈反斜线，这个是一个相关的规则，注意一下。那目前的话呢，我们只有读进来一行，可是问题我需要什么？我需要把它全部读进来。哎，那全部读进来就是什么？特别注意哦，你要再改哈。第二个刚刚改的这个多一个 encoding， 那这个可能要记一下。然后它路径 ，OK， 路径的话你可以用一个小 r 代替，都要加斜线。那再来，如果你要全部读的话，你就 read line。加 s， 可是问题哦，你 realize 的话，你意思就是说你是读到一个串列里面的，它等于是每一行，那但是它读完，它一行一个丢第一个串列的第一个位置，串列的第二个位置，所以读进来的话就不会是一个字串，而是一个串列。好，那我把它 print 一下看一下。OK， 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它这个读进来的话，一定是一个中括弧，然后呢，这是第一笔资料。后面多一个换行，哎，有没有？然后第二笔、第三笔、第四笔是读进来的，其实只有加一个 realize 加 s， 但是问题来了，我希望哦，如果我希望能够怎么样，能够帮我把这个资料哦，哎，一个一个的输出变成不要放在串列里面的话，那后面的话我们就可以什么，再把它做什么？逐个读取，所以底下需要一个回圈，哦 ，for i in range， 然后你就是逐个呢，再把它输出了。那请各位先试试看这个部分好了哈、哦。那后面我们基本上，如何再把它全部切开来啊输出哈、哦？这边的话呢，请各位试一下。那这里的话，我习惯上是 readlines， 然后这边前面把它改成 list 一好了，我换一个名称哦，习惯的名称。然后呢，我们可以打一个 for 回圈。我如果希望呢，把它一个一个读出来的话，那我可以什么 ？for i 啊、哦，一样嘛啊、哦、in range， 或者是你可以 for s in this 一冒号，就是把它里面的东西一个一个读出来，然后 print s。看一下应该这样也 OK， 来执行一下。OK， 好，各位可以看到哈、哦。如果说你希望哈、哦，把里面的那个串列里面的东西哈、哦，全部读出来，并且 print 到底下的话，那底下的叙述方法哦，特别注意哦，你就是我这边写的方法这一行哦，就是另外一个叙述方法叫 for each 的写法，每一个哦。也就是说呢，我今天呢，先把那个 readline 这个所有的行全部读到串列里面，然后再把这个 list 里面的每一个字串，
每一个字串怎么样，先读到 S 里面，好，所以特别说 for S， 这个 S 指的是我要读过来，先读第一个，然后再把它 print 一个 OK， 然后再下一个，再下一个，再下一个，啊，全部把它读出来，好，啊，请各位先试到这里好了，啊，待会呢我们再讲一些变化，比如说呢，几个问题可能要解决，第一个就是，奇怪怎么变两个换行，有没有两个换行，那有没有办法把这两个换行变一个换行就好了，不要两个换行 OK， 那第二个的话呢，如果我今天这个有50个会员，好，如果我希望什么，只要10个会员输出就好了，前10个出现，后面的不要出现，那怎么做？第二个问题是说，如果我10个会员之外，这边有5个栏位，可是我希望放资料库的话，我只要放2个栏位就好了，可能就是姓名跟手机就好了，其他的不用，因为有时候我们要资料，我只要姓名跟手机啊，其他不要，如果我只要2栏，10个会员的2栏就好了，那要怎么做 ？OK 哈，所以请各位试一下这边，关于外部读档哈，那试一下啊，待会我们再来看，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待会再来看那个后面刚刚讲的哈，如果要做一些变化哈，该怎么来针对这个范围的资料哈，我们做取得10个会员跟2个栏位。如果你要，因为将来你可能要抓档案的资料，你不是全部啊，因为你要取舍，那这个地方的话用什么方式啊，可以做资料的取舍啊，试一下啊。